那个人的油桶是一个金鱼，你看到了吗？好可爱哦！今天我跟教堂的朋友们一起来到了，不知道哪里骑脚踏车，但是因为脚踏车的数量不够，所以大家都骑一般的脚踏车，或者是两个人一起骑的那种脚踏车，我骑了一个小朋友骑的脚踏车，这个椅子小的不行，我屁股超痛。你看，这个是美国的房子，美国要盖房子以前就是长这个样子，都是木头做的。一边骑脚踏车一边露营很累，所以这里的房子跟我们家那边的房子很不一样，因为这边靠海，所以这里的房子窗户都很大，可能是因为想要看风景吧。看有人要潜水了，看得到吗？我现在没有拿着相机，我也不知道我的镜头都录些什么鬼东西。早上起来天空阴阴的，我以为等一会晚一点会出太阳，结果没有，到现在11:30还是阴阴的，这可能会感冒，因为我只穿了一件短袖就出门了。现在是上坡，有一点陡，OK。可能要去溪里面看海，休息一下。我们有两个伙伴在后面还没回来，因为其中一个人不太会骑车，所以大家就在这里休息等他吧。